这是一台 Land Rover Defender。接下来我们要处理让人崩溃的后车厢异音。很多车主买这台车就是喜欢它的那种扎实的越野感，但时间一久，后面开始有一些细碎的杂音，特别是经过坑洞、不平的路面时最明显。所以我们把后车厢拆开，把所有可能摩擦的板件全都贴上进化论的高效吸音棉，并且一步一步的测试，让 Defender 回到它应有的沉浸感。你觉得这种异音值得处理吗？还是觉得这就是 Defender 的个性呢？留言告诉我们。